女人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反手绑住，布条堵住了嘴，想叫也叫不出声。眼前的手机嗡嗡作响，却也没法接听。她痛苦地挣扎着，眼泪和汗水混杂在一起。突然，身后出现一个男人，他若无其事地脱下衣服，倒上一杯红酒，点上香薰蜡烛，享受着这一切。他利索地褪去女人的衣服，粗暴地蹂躏着她。女人叫张小青，有一个女儿，和丈夫离婚之后，孩子和爸爸一起生活。父亲几年前因为喝酒出了事故，走不动了。为了方便照顾父亲，她与父亲生活在一起。这天晚上，张小青像往常一样为父亲吃饭，简简单单的土豆丝。他们的生活也过得很辛苦，囫囵吞枣的快速吃完出门了。张小青是一名应招女郎，她换上性感妩媚的衣服，夜晚时分外出工作。不一会儿，一位打扮的温文儒雅的男人出现，他叫李牧，是张小青今晚的客人。两人见面还带有着出色的羞涩。他带着张小青上了车，车平稳地在路上行驶着，车厢内两个人都不说话，不免的气氛有些尴尬。这时，李牧主动提及最近的一桩失踪案，他说自己所里有个朋友，从他那里听说最近有几起应招女郎失踪案，警察四处调查，寻找无果。张小青被问了一愣，只是心不在焉地答应着。他怎么会不知道呢？自己的姐妹小梦就是这几起失踪案中的一名受害者。李梦看了看他，意味深长地问了一句话：“那你现在还出来接活？不怕呀？”张小青沉默着，没有再说话。可是从李牧的话中，感觉有些奇怪，一阵慌乱的感觉从心底涌动。车子拐进一条小巷，来不及细想，已经到达李牧的住所。张小青惴惴不安地走进屋内，俩人坐在沙发上闲聊。李牧拿出一捆麻绳，问张小青能不能用这个。看来这个李牧有着特殊的癖好。望着眼前他似笑非笑的样子，张小青感觉很不自在。在他看来，李牧或许跟失踪案有关，便找了一个借口去卫生间，反锁房门，赶紧打电话求救，用水流声掩盖自己打电话的声音。他随即拨通了老板明哥的电话，让朋友赶紧来救他。电话里，明哥询问他身在何处，张小青仔细回想，却不知道具体的位置。无奈之下，只能告诉明哥周围有农贸市场的生意。说罢，挂断电话，然后用水浸湿自己的头发，假装洗过澡的样子。他走出浴室，发现李牧不见了，正想逃跑，却被突然出现的李牧打晕了。当他再醒来的时候，已经被反手绑住，动弹不得，嘴被布条塞住，无法出声。另一边，朋友带着一众兄弟在农贸市场寻找着，但是张小青给的线索实在是太少了。他们找了许久，依然没有结果，给张小青打电话也没有人接。他们又怎么会知道，此时的张小青被捆住手脚，无法动弹。不远处的手机不断震动着，他费劲地挪动身体，可是靠近了之后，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电话自动拒听。李牧对张小青进行惨无人道的蹂躏，也许是疲惫，也许是惊吓，张小青再次陷入昏迷当中。醒来后，他发现自己被关在一个笼子里，不远处还有3个女孩，跟他现在的处境不同，另外3个女孩正坐在沙发上大快朵颐。面对张小青的哭喊，他们3人都是一脸的冷漠的表情，这其中竟然有他失踪的朋友小梦。地下室里潮湿昏暗，不断有水从天花板渗出，落在地上。小梦捧着一碗水喂他喝，示意张小青不要出声。他感到很无助，忙问这是什么地方。小梦只是摇摇头，脸上没有任何表情的变化。身后传来声响，小梦立刻放下碗，起身离去。当他再次醒来，是被一阵嘈杂的音乐唤醒的。只见3名女子在绚丽的镭射灯下狂欢，而其中一人竟然在李牧面前搔首弄姿，几个人像是要争宠一般。张小青木然地靠着墙壁，久久不能回神。转天，李牧将他扛上了楼，帮他把脸擦干净，准备好饭菜，示意他上前填饱肚子。张小青有些防备地吃着米饭。李牧突然说话了，他声称自己在他老家待过，对张小青的父亲、女儿都了如指掌，奉劝张小青不要做无谓的挣扎。张小青哭泣着，捧着碗的双手止不住的颤抖。在这好好干，保你家人平安无事。看似轻松的一句话，却如同石头一般压在张小青的胸口。李牧走后，任凭他怎么呼喊，都没有人听得到。渐渐的，张小青也变得麻木，眼睛里的光一点点暗淡下去。
这晚，李牧给张小青换上一袭妩媚的黑裙，带着她出去接第一单生意。车子缓缓地驶向一间宾馆，李牧掏出一个窃听器递给张小青，让她藏在内衣里，勒令她将窃听器带在身上，不能私自摘下来。张小青打开门，正要下车，临走之际，李牧再次提醒她，记住自己说的话，就不会出事儿。他慢慢地走进房间，只见一个中年男人和一个拿着摄像机的年轻人。小青木然地接受着这个工作，而李牧在车里戴着耳机，窃听着小青的呻吟声。生意结束之后，张小青摇摇晃晃地从宾馆里走出来，将所得如数递给了李牧。李牧对他的表现相当满意，隔天一早就带着他回了家，以表嘉奖。张小青回到家中，看到父亲坐在椅子上打盹儿，衣领上还沾着吃掉的面包屑，痛苦地流下了眼泪，没忍住叫了一声爸。这一下把李牧给激怒了，反扣住他的脖子。张小青连忙解释道，他爸是个聋子，什么都听不见。他将买好的食物放进冰箱，还没好好看看父亲，就再次被李牧强行拽着出门。李牧搭着他的肩膀往前走，张小青百感交集，想要逃脱魔爪。迎面走来两男两女，说说笑笑，没有多想，他便朝着四人大声呼救，但立即被李牧捂住嘴巴。李牧向他人解释，这只是夫妻吵架。四个人虽然有些疑惑，但是也不想多管闲事儿。眼下张小青的行为刺激到了李牧，盛怒之下开车将张小青带到偏僻无人的地方，怒气冲冲的在后备箱里掏出一个锤子，将他从车里揪了出来，粗暴的把他摔在地上，拿着铁锤对张小青威胁着说要把他的下巴卸掉。张小青嚎啕大哭，大声的祈求着，我不敢了，我不敢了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随即李牧拿出手机给他看女儿的视频，扬言再不听话就抓了他女儿。张小青嘶喊着恳求李牧放过他的孩子，自己什么都听他的。经过这些手段之后，张小青内心的防线正在慢慢的被摧毁，他开始尝试着融入这不堪的生活，终于在五彩缤纷的灯光下舞动了起来，似乎已经完全放弃了求生的信念。其实张小青只是表面顺从李牧的指示，外出接待客人，暗地里却并没有放弃，不断寻找合适的机会求救。转眼间9个月过去了，这天他遇到了一个奇怪的客人，他有着不同寻常的怪癖，让张小青换上了各式各样的学生服，梳起了高高的马尾。完事儿以后，竟然还和他闲聊了起来。张小青觉得眼前的胖客人或许是个好人，他示意胖客人不要出声，随即在纸条上写着求救信息，并附上地下室的具体地址。胖客人以为张小青是骗子，随口对张小青嘟囔了几句，让他别来这套，赶紧滚。滚这个话语引起了李牧的注意，他以为小青受了欺负，立马冲上楼去。而张小青听到突然的敲门声，连忙将字条吞咽下肚。匆忙赶来的李牧二话不说，朝胖客人挥起了拳头，将小青带走了。李牧中途停车，拿出钱让小青去买雪糕。张小青知道这是李牧在试探自己，乖乖买了雪糕，回到了车上。李牧看他如此乖巧，当晚带着小青回了自己房间，隔天一早才将他放回地下室。这次求救计划失败了，张小青坐在凳子上，还没有从昨天的惊魂当中缓过神来。这时最早来到地下室的那个女孩找到了张小青，咆哮着问他昨天晚上是不是睡楼上了。长时间的相处，这个女孩对李牧已经产生了爱慕的心理，此情此景简直嫉妒的要发疯。她指着张小青不停的谩骂，甚至伸手对她拳脚相向。可李牧没有走远，被声音吸引过来，一拳打在了铁门上，所有人都不敢说话，房间里陷入死一般的寂静。他从外面拿进来一个麻袋，将女孩粗暴地装了进去，随后将她高高吊起，脱下衬衫和裤子，留下红色裤衩，穿上杀猪才用的围裙和皮靴，拿着棍子一顿毒打。慢慢的，女孩没有了动静，只见鲜血从麻袋里渗出，一滴一滴地流在地上，蔓延开来。另一边，胖客人来到发廊按摩，无意间将昨天夜里张小青求助的事情说了出来，正巧被明哥听到，他悄悄地记下了地址，带着几个人就冲了过去。胡同狭窄，路况不熟悉。哎，师傅，请问这个丰祥路88号怎么走啊？好巧不巧，偏偏是李牧。这一下他也慌了，赶紧跑回家，举起一把斧头，焦虑地来回踱步。没过多久，门被偷偷撬开，明哥带着朋友走了进来。1对6，本来以为是一场没有悬殊的斗争，可结果却出人意料。
李牧关了电闸，在黑灯瞎火中，只听一阵疯狂的打斗，鲜血四溅，明哥等人全部灭亡，地板上血流成河，场面格外凄惨。李牧锋利的斧头散发着不寒而栗的光。亲眼目睹女孩死去的张小青求生欲望越来越强烈，这一天又去做一单生意，可是突然想起李牧今天没有戴耳机，于是立马将窃听器丢在走廊的角落里，从另一个门逃走了。李牧原本悠然地吃着雪糕，目光突然看到了耳机，耳机里没有任何声音传入，他慌乱丢掉食物，来到酒店寻找巫果之后，再次上街搜寻。而此时的张小青在街上正在慌乱的逃窜，紧急之中进入了一个台球厅，借助一个女孩的手机报了警。做完这一切的小青立刻回到家中，可当她踏进家门的那一刻惊呆了，只见李牧背对着坐在父亲的轮椅上，而父亲则倒在一片血泊中。这一刻惊慌失措的张小青忘记了逃跑，等待他的将是李牧更加狠毒的惩罚。李牧再次系上了杀猪用的围裙，此时的张小青眼神里已经没有了一丝波澜，似乎对自己命运的接受，一下一下又一下，鲜血再次流淌在地面上。警察终于赶到，可是此刻的李牧正在拖动着张小青的尸体准备抛尸，这一切显然已经来不及了。被囚禁的4人当中，仅有1人被救出。小梦再次重见天日，伸出双手触摸了眼前的阳光，不知道内心里又在想什么。最终李牧因故意杀人罪、强奸罪、组织卖淫罪、非法拘禁罪数罪并罚，决定执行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本片改编自轰动全国的河南洛阳性奴案，惨死的人没有得到救赎，生的人或许要用一辈子来治愈。这比鬼神更可怕的是人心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任何挑战法律权威和道德底线的人都必定会受到惩罚。